又逢重阳，再续健康。大家好，这里是由健康大讲堂和华中科技大学同济医学院附属梨园医院联合制作的重阳节特别节目，我是佳颖。华中科技大学同济医学院附属梨园医院作为一家以老年病为特色的综合医院，已持续十余年在重阳节期间为广大观众朋友送去健康。该院秉承大医厚德、精诚致远的理念，专注于老年病的治疗和康复，在诊治这些疾病方面具有突出的优势。好，接下来我们进入今天的话题。这有人说十个老年人八个便秘，便秘可以说是困扰老年朋友最普遍的问题之一了，既影响正常生活，更是容易衍生出许多疾病。那么老年人便秘的成因到底是什么呢？又该怎么治疗呢？今天我们邀请华中科技大学同济医学院附属梨园医院消化内科主任、主任医师曹世琼为我们进行解答。曹主任您好。主持人好，观众朋友大家好。那在很多老年朋友的认知当中只有这个排便次数减少或者是长期不排便，那才是便秘。曹主任是这样的吗？便秘呢有两种，刚前面已经说过有两种判断方法。一种呢就是我的排便次数减少，这个多少叫少，两到三天排一次大便，我们也叫在正常范围内，就是我们所说的超过了三天才能排便，我们可能才会称之为排便次数的减少。还有呢，就是排便困难，有的人呢，他在他排便的时候花很长的时间，20分钟甚至半个小时甚至更长，这个时候我们也称之为便秘。哦，这是怎么造成的呀？这个便秘的起因很多，当然最主要的和老年人的这个运动功能减慢，包括他的饮食结构发生了改变，包括他的肠的蠕动功能下降有很大的关系。哎，那不是说老年人的这个饮食习惯一般都偏于清淡吗？为什么他吃了清淡的饮食还相反好像比年轻人、中年人这个便秘的这个情况出现的频繁一些呢？最主要的还是跟这个老年人他的这个运动功能减慢有关。我说的这个运动功能就是胃肠道它本身在腹腔里面它在不停地在蠕动，在这个蠕动呢举个很简单的例子吧，就是年轻人走路的步数速度肯定比老年人要快，所以当年龄大了以后，他是肠子的蠕动的频率跟蠕动的这个幅度肯定比年轻人要减慢，这样呢大便在肠道里面的这个推进作用就会减弱，所以大便在里面就越来越干结，越来越干结就导致他的排便的困难。是不是可以这样总结一下，就是说便秘的两个成因，一个呢就是饮食吃的可能是有点就是重口味了，那第二个呢就是肠道功能的一个减弱，比如说您刚才讲的这个肠道蠕动它不那么积极了，那么这个有可能是缺乏运动导致的，对吧？但为什么有的老年朋友我发现就成天出去比如跳广场舞还有快走回到家里还是觉得就排便困难？它是这个肠道的这个运动电位发生了改变，并不是说我走路肠子蠕动就快，当然如果我不走路肠子蠕动就会更慢，所以这就是老年人便秘的成因其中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当然和老年人饮水量减少，然后老年人有的老年人那个牙齿差一些，他可能对这种抽纤维的东西摄入量可能减少也有关系。有些老年朋友呢因为不知道这个就是形成便秘的原因是什么，尤其是在去上厕所的时候呢，他觉得可能是不是自己就是老了力气小了，所以他就特别的去用力艰难的去进行一个排便，像这样长期的话对自己的身体有什么危害吗？这个确实也是年纪大了排便的力度也确实有减少了，这个肯定喝多喝少的都存在。我们现在提到老年人呢他的年龄段已经发生很大的改变，现在一个80岁、90岁的这种高龄的人确实很多很多，在我们生活中经常碰见自己的亲戚朋友一问起来都是80多岁、90多岁的高龄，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年龄越大他心脑血管所得的疾病相对来说也就越来越多了。你看老年人高血压有他有的这个脑梗塞或者是腔隙性脑梗塞都存在，有的人还有冠心病呢，年龄增长了以后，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如果你经常的用很大的力量来排便，可能会在这个用力的过程中
又发现心脑血管的疾病，所以在一定的时候，如果排便确实很困难，还是不建议老年人费很大的力量来排便。那他们有的时候会想，那要不要吃一点泻药来帮助，有泻火的一些药，然后比如说像三黄片，它加大一些这个剂量，那这样的话可以吗？三黄片呢也是我们比较推崇的，就是中医方面泻火的药，因为大便干结的原因很多，包括这个我们老百姓说的上火了，所以三黄片可以吃，当然这个剂量还是要适当的掌握，所有的药它都有一定的毒性的，那个剂量过大了，我觉得对身体还是不太有利的。当然除了我们中药的三黄片，还有很多西药，西药呢就是像这个我们有一些溶剂性的泻药，溶剂性泻药就包括乳果糖啊，包括这个舒泰清啊，这一类的药它不太有一些药物的副作用，所以这一类的药也可以适当的补充一点进去。当然像我们经常用的那个芦荟不是就有帮助排便的作用吗？这个药呢我不太主张，芦荟最大的问题就是引起结肠的黑便病，当然引起结肠黑便病的还有一些果道片啊、麻灯丸啊，包括有些便通啊、便奶通啊，都会引起结肠黑便病。这一类的药呢就不主张常年累月的服用。那就是说选择用药上还是要谨慎，而且不能依赖他们去，还是要从根本上来解决自己一个排便的一个能力的问题。对，不能总觉得哎呀排不出来喝点药呗然后就泻出来了。对啊，当然最重要的也最提倡的还是食疗。食疗的方法都有哪些呢？食疗呢就是粗纤维的东西肯定是有利于排便的，我们粗纤维的包括我们吃的这些蔬菜里面最容易排便的就是芹菜和韭菜，当然我们吃的什么白菜呀、菜苔呀这一类的都是很有利于排便的，就粗纤维的瓜果类的，什么冬瓜、南瓜这一类的萝卜，可能排便的作用略微比前面提到的粗纤维的要小一点点。再还有呢，在膳食过程中间呢，吃杂粮有利于排便。如果老年人牙口比较好的话，主张一天啃一个玉米。不是那个玉米粒，不是那个玉米碎，就是玉米，一个玉米棒。这个不管是糯玉米或者甜玉米，都很利于排便。还有呢，就要多喝水。饮水是有利于大便松散的很重要的一个诱因。那么，其实这个便秘的这个病，如果说已经在身上了，可能。老年尤其是在老年朋友身上都是积攒了一段时间的，不是说我今天偶发的，那么我去喝点水吃点蔬菜水果就解决了。所以经常看到的情况是老年朋友啊一说啊三五天甚至一个星期都没排便了，他还能就这样就坚持着吃东西，然后呢实在不行了之后去厕所里，然后很艰难地排出很干燥的一些黑便出来，然后又可以维持一个星期。像这种情况的话，它到底是便秘还是肠道也出现问题了？这个一定要找医生呢。如果说是真的持续5到7天没有排便，在这种情况下一定要借助于医生，因为像我们呢也碰到过很多类似的病人，他就是起因就是便秘，然后最后会导致肠梗阻，当然在这个里面呢也有可能肠癌，他也会出现排便困难。因为我们都经历过疫情的，我们现在就有一个病人就是这样，他疫情中间他排便确实很困难，很困难呢，因为疫情的原因导致他到医院就诊就不是很方便，然后到了武汉开封的时候，大概就是六月份、5月份、6月份的时候，他就开始就医，就一做肠镜，实际上在直肠里面就发现了一个肠癌，而且还是比较晚期，他是因为肠癌导致的。这个肠腔的堵塞导致他排便困难，排出的大便也变细了，所以这个病人呢我觉得就很遗憾，如果他能够在2月份的时候就提前将近半年的时间就医的话，可能这个病人的生存时间和生活质量会得到很大的改善，因为这个病人就已经丧失了手术的机会，他除了肠癌以外肺部啊骨头啊都有了转移，所以这就是如果便秘确确实实一直困扰到你，我觉得还是要做一下肠镜的检测。只有肠镜才可以检查吗？
只有肠镜才能检查。肠镜痛不痛苦？肠镜确实有些痛苦，因为随着年龄的增长，我们对这种老年人无痛的肠镜的这个推崇也受限制。如果这个老年人有比较严重的心脏的疾病或者是肺部的疾病，一般的是不能够接受这个无痛检查的。当然这个肠镜的检查前面还要喝大量的水，把肠道要清洁干净。这个确确实实对一个老年人来说负担很重啊，负担比较重。但是这是唯一的能够很好的了解肠道情况的方法。那像前面说的那个三五天不排便的情况，这样的老年朋友是一定要去做了吧？这样的老年朋友，我前面说的是一个肠癌的病人，在生活中间呢还有很多老年朋友，他五天没排便或者七天没排便，确实他这就引起了肠梗阻。他的表现为腹痛啊，然后肚子胀气很明显啊，吃什么东西都呕吐。就是他无法，因为肠道里面的东西排不出来，他就没有办法接受进食。这种病人我们称之为肠梗阻。这种病人到医院里面去了以后，也要经过很长时间的治疗才能够缓解。所以就是如果便秘到了三天以上的时间，如果用了泻药也没有缓解的话，我觉得还是应该提早到医院去就诊。医生可以跟你给出忠告，或者跟你指出比较明确的方向。对对对，进了医院至少心都放下来了。对对。但是您刚才讲的治疗的话，这个治疗方案是什么？一般是怎么去治疗而又不动手术？我们肠梗阻的病人是严格禁食。就是什么东西都不能吃不能喝。那只能输液了啊。甚至还要上胃肠减压。但是在这种情况下，我就没有办法给他服用泻药，可能就是以灌肠为主。然后经过治疗以后，当然如果肠梗阻的时间太长了，大便在肠道里面时间太长，把肠壁压迫，甚至压迫到坏死了，当然我们就要用抗生素，甚至实在是解决不了，可能还会接受手术治疗。还有这样一种情况，我们身边有些朋友说呢，他反复查了几次肠镜之后啊，发现没有什么问题，但回家之后啊，发现还是便秘，就排便还是困难。像这种情况是什么原因呢？现在呢，大家的那个健康意识提高了，接受胃肠镜检查的人也很多。实际上，很多人的肠镜检查都是正常的。真正有病的，就包括有息肉，甚至有肠癌的这一类的病人，确实只占我们接受肠镜检查的很小的一部分。如果你做了肠镜检查，起码就是明你肠道里面没有器质性的损害，我们的便秘可能和你的功能有关系，所以这个时候就是我们前面说到的膳食纤维的摄入啊，运动功能的增加呀，甚至大便排便习惯的改变呢，我觉得这些就放在更重要的位置了。现在我们发现外面也有很多的机构，就是说的什么清肠啊、纤体啊，就是不是这些医疗机构，也不是医院，然后有很多的就是女性朋友呢，就是为了保持这个身材的苗条，比如说瘦肚子、瘦腰围，他就去清宿便。那么像在这样的机构里去做这样一些处理，您觉得是恰当的吗？是安全的吗？ 我觉得不是很恰当，也不是很安全。因为有的医疗机构，大家也看到很多报道，有的美容啊、医疗的这一类的机构里面，还是很多很多不太正规，他没有这种医生的资质。当然这个泻药服用太多了，导致这个病人大量的腹泻或甚至脱水，这个对生命也是有一定危害的。不太主张。那老年朋友他又需要去做这些肠镜或者洗肠，但是他们又不愿意，因为抗拒嘛，或者说是身体原因啊，不愿意接受。那这个情况怎么样跟他们去做思想工作呀？我觉得还是要把危害性跟老年朋友要说出来，要提出来。当然呢，如果说是这些老年朋友实在是比较抵触做肠镜的检查，还有一种方法就是我看你到底有没有器质性的损害。我们前面说到的息肉，这是针对比较大的息肉，或者是肠癌，我们可以多次的做这个大便的常规加全血的检查。如果大便里面有全血，就是我们肉眼看不到的血，这个时候我们也要考虑这个病人可能是器官里面有比较严重的疾病。
那咱们老年朋友在平时的生活当中应当怎么样去保护这个肠道健康呢？肠道的健康更是需要病从口入，从口来防范。我们这个口呢，就是一个呢，就是饮食要按餐按顿的吃饭，然后饮食里面最好还是加一部分粗纤维的东西，然后呢就是这个五谷杂粮对身体还是有很大的帮助，再呢多饮水，这是很重要的这个方法。再呢就是养成一个定时定点的排便的习惯。很多人有一个很好的习惯，就是晨起我就排便。如果说是我没有便意，我晨起也最好在这个便池那里去蹲一下，让这个机体产生一个条件反射，就是到了一定的时候我就要有便意了，我就要有排便感了。培养，不管培养，我们有一个叫生物反馈。生物反馈实际上这一个治疗也就是跟你有一个反馈嘛，不停地跟你提示的，对，肌肉记忆，它会有一种这个语音提示。现在你要用劲，好，你就用劲。然后现在你放松，然后过多少秒你再用劲，这就是一种条件反射。如果没有接受这种治疗的老年朋友，在家里养成一个我每天定时的这个时间段，我在卫生间里去多蹲一下，那我的这个肌肉啊，不停地推进我的肠子蠕动，有可能今天没有大便排出来，但是对这个肠子的这个功能调节是很有帮助的。是的，而且有便意就一定要赶紧去解啊，不能够憋。好像憋了之后你还可以等待下一次，但这个下一次跟下一次之间好像越隔越长了。是的，你憋了以后水分在肠道里面吸收了，这个大便就越来越干结。就是大便在我们大肠里面存留的时间越长，水分就会吸收的越多。你看为什么你说有的人解出来就是稀的，有的人解出来就是成条的，像那个我们形容的那个羊屎一样的，很干很干的疙瘩，对，羊屎疙瘩，就是在肠道里面，大肠很重要的一个作用就是吸收水分。待的时间越长，大肠它不管你待的多长多短，它就反复的不停的在吸收水分。越长吸收的水分越多，大便就越干结，所以你排出来就越困难，这就是一个恶性循环。那今天啊，我们了解到老年便秘，首先要尽早排除病理性的便秘，对症治疗。那如果是普通便秘的话，那咱们就要进行一个饮食习惯还有生活方式的调整了啊。像比如说饮食要清淡一些啊，不吃辛辣的重口味的食物，增加水分的摄入，多吃绿叶蔬菜和新鲜水果，增加肠道的蠕动，还可以适当的补充一些益生菌哈。平时呢，咱们多活动活动，慢慢的这症状就自然消失了。好，那今天非常感谢曹主任做客我们健康大讲堂，也感谢您的收看，咱们下期节目再会。